放心吧，薇薇，爸呢只是想吓唬吓唬他，不会去真的对付他的。只要他放弃朝我们报仇的想法，我立刻就撤销那些舆论。等他冷静了，我再去找他解释当年发生的事情，总行吧？您真的会放过他吗？哎呀，放心吧，爸不会骗你的。不是请过假了吗？怎么还追到家里来了呢？我是来劝你收手的。收手？他跟你说什么了？他说那场车祸是个误会。误会？我不知道他跟我舅舅到底做了什么，但是我很清楚这个人的个性，他是不会放过他的对手的。从我很小，他就教育我，做人要像一个嗜血如命的猎手，只要猎物还不断气，就绝不松口。现在他既然知道你的目的，他就不可能放过你。我很赞同他的说法，这场仗早就该明着打了。天宇，难道就没有别的解决方法吗？我不想看到你们两个。他是你爸爸，如果你很难做，可以当做什么事都不知道。无论如何，我无法接受你们中任何一个人出事。夏林浩那边，你之前怀疑他有一个情人是对的。潘晓黎去电信公司查过夏林浩名下所有的电话号码，其中一个电话号码中有一个联系人，平均每天跟夏林浩联系7、8次。你觉得什么关系的人能有这么高的通话频率？未成年人的话是妈妈，成年了就是恋人了。这算是个突破口。如果夏林浩真的有情人的话，那他谋杀的动机就更充分了。这个案子虽然在法庭上出现了一些问题，但你不要气馁，就当是一次历练了。在你的职业生涯中，即使现在还没遇到这样的问题，以后也会遇到。你要有充分的心理承受能力。之后的问题交给我来处理，你可以放心。经过这个案子，我总结了一些经验，也吸取了一些教训。以后我会做好充分的准备工作，在庭上就可以一举揭发犯罪行为。答案啊，通常都在细节里。这次取证是你跟严律去的，你好好回忆一下，有没有什么遗漏的细节？只要是客观存在过的，就一定会找到蛛丝马迹。遗漏的细节。婚外情，情人可疑的电话。你说这个给夏林浩一天打7次电话的人，会不会就是那个寄送包裹的王婷婷？有可能，但是夏林浩不承认认识王婷婷，而且王婷婷这个名字的真假都还不一定呢。就算是真名，叫王婷婷的人也太多了，像大海捞针。我们再复盘一下这个案件的过程。好。夏林浩跟自己的妻子商量好，骗取130万的保险金，采用了煤气中毒的方法。如果煤气打开后的5分钟内，妻子没有开窗，他就立刻跑回去救她。实际上，他用了不止10分钟上楼，导致妻子不治身亡。之后便着急的要将自己妻子的尸体火化，申请保险理赔，结果被警方扣下。经过法医鉴定，妻子的确是死于一氧化碳中毒的，同时也在她的呕吐物、胃内容物中都发现了花生的成分，而且还检测出她对花生过敏。
夏林浩的老婆离奇死亡，很明显这里面有蹊跷。而且卖花生的老太太也说了，夏林浩的确在她那里买过花生。推断，夏林浩先是在饭菜里边放入了花生，让自己的妻子在未察觉的情况下吃下花生，然后按照他们事先商量好的，打开煤气煲银耳汤，假装忘记，造成煤气泄漏。为了确保自己的妻子死亡万无一失，夏林浩在楼下故意拖延时间，刻意造成自己的妻子花生过敏，让妻子在毫无反抗能力中倒地。可是我们没有办法证明，那花生是夏林浩给他妻子吃的，还是他妻子自己主动吃的。妻子已经同意跟丈夫冒险骗保，而且是拿自己的生命健康作为代价。如果再主动的吃下能让自己过敏致死的花生，那她一定是疯了。有2种可能：一是他妻子自己想死；二是夏林浩谋杀。如果是妻子不想活了，夏林浩一定会以此来脱罪。可他一句都没有提过，一直在强调他们的感情非常好，甚至情绪有些夸张了。我记得夏林浩的家里墙上还挂着婚纱照，厨房、冰箱里都收拾得一尘不染的，证明他妻子很爱这个家，很爱她丈夫。卧室里面还有一副没有绣完的十字绣。一个对生活充满期望的女人，怎么会选择自杀呢？可疑的电话和可疑的包裹，让我们有理由相信夏林浩有婚外情的可能。就算有婚外情，为什么一定要杀死自己的妻子呢？况且是一个愿意冒着生命危险跟他骗保的人，他的动机是什么呢？如果妻子死了，夏林浩就能拿到全部的钱，拿着钱跟情人过日子呀。难道他妻子想不到这种可能性吗？万一失控了，他死了怎么办？那应该就是非常的信任和非常的爱吧。非常的爱。非常态的爱。哎，你还记不记得夏林浩的家里有一间小卧室？你说那小房间？夏林浩跟我说，那个房间是给他未来孩子准备的，但是现在已经变成夏林浩打游戏的房间了。我清楚地记得，那个房间里面有一张单人床，而且有明显使用过的痕迹。你说，如果2个非常相爱的人，怎么可能分房睡呢？所以我怀疑，在他们骗保之前，2个人的感情已经出现了裂痕。但如果出现了裂痕，还答应冒险骗保，这什么心态？挽留。我那天听张浩伦说了，女方家属曾经去公安局大闹了一场，说他们哭着闹着说他们的女儿就是被夏林浩害死的。能立刻联系到家属吗？好，阿姨，谢谢你啊，您放心，我们一定会查出真相的。根据死者的母亲回忆，半年前女儿曾经跟她哭诉抱怨，说都怪自己的身体不好，得了卵巢囊肿，难以受孕，再加上过敏体质，常年吃激素类药物，很难给夏林浩生孩子。还说夏林浩是家里的独子，想传宗接代。后来又跟母亲说过，夏林浩对她的感情变得非常冷淡，非常痛苦。这样说来，夏林浩背叛婚姻的可能性更大了。一个妻子如果非常爱她的丈夫，但是却不能给他生孩子，一定会感觉到非常愧疚，然后她会把这些错都归咎于自己的身上，她就会想各种办法去弥补、去挽留，所以就非常可能会答应夏林浩的这个请求。而且我相信，夏林浩一定还会花言巧语地骗她，说如果我们有了钱，就可以去做试管婴儿，
可以领养。这样的话，他妻子一定会非常同意的。嗯，我完全同意你的分析。夏凌浩一直在撒谎，他在表演他对妻子的感情。现在他妻子已经死了，这个疑问必须靠夏凌浩证实。或者是夏凌浩的情人，再或者见证过他们两个感情的人。见证过他们两人关系。卖给夏凌浩保险的保险员，会不会见过他们两个？虽然警方已经对卖保险的工作人员调查过了，说没什么问题，但我们没有亲自去问过。好，那我们去一趟保险公司。从那个查不到寄件人信息的快递，包括电话记录，都显示夏凌浩很可能存在一个秘密情人。姜文静已经着手去调查了。一旦证实这个人存在，那么夏凌浩的杀人动机就很可能成立了。姜文静怎么样？哎，让他忙起来吧，要不然更容易胡思乱想。哎，对了，那个可儿她跟我说让我提醒你，说明天上午10点。我说这么大的事儿，你干妈不会忘的。嗯，不会忘的。是啊，哎，这孩子他就紧张这些事儿。那你呢？我没，我没事，走吧。你好，我们是新州市人民检察院的。我们就是来确认一下关于夏凌浩夫妇来买保险的事儿，你有想起什么别的吗？这事儿我已经跟警察说过了，你们怎么又来了？要了解情况，你们跟警察说去。我们就当问你几分钟时间，配合一下吧。行，你问吧。那你就详细的跟我们说一说，他们两个来买保险那天有什么细节，例如情绪，或者是有什么异常的。就是那天他们俩是一起来的，情绪挺好的，看起来就是一对小夫妻，挺恩爱的。你怎么看出来他们恩爱呢？嗨，做我们这行的，别的不行，看人最准了。那个女的像张云晴。啊，对，从进来到出去，她一直挽着她老公的手，眼睛都没有离开过，这样还不恩爱吗？那签这份合同之前，你有没有提醒她，这份保险的受益人只有夏凌浩一个人？我说过了呀，但她跟她老公是一家人，受益人填夏凌浩也说得过去。还有其他什么吗？真的没什么了。你怎么还在这聊着呢？快把这些单子处理一下。两位检察官，你看我们这工作也挺忙的。行，那你先去忙，想起什么别的，及时跟你们联系。这不是王婷婷的案子吗？她怎么还没来上班？她请假你忘了？可1个多星期了，还不回来？不知道去哪。等等，你们刚刚说的王婷婷是谁啊？是我们这儿的一个保险员，叫王婷婷。王婷婷。是啊。哦，你们刚刚说的那个单子就是她匀给我的。你说这单业务原来是王婷婷的？是啊。上次怎么没说？出了这个事儿，我当时脑袋都大了。再说了，她当时告诉我了，这单业绩是她匀给我的，叫我不要到处乱说，所以我就没有说。她现在人在哪儿？她请假了。哎，她工位在哪儿？哦，第2个。你知道王婷婷电话号码吗？哦，我知道。你还记得夏凌浩车里的那件衣服吗？记得。怎么了？就是这个下水杯。这是电话号码。好。
这是上次寄送包裹的可疑电话，跟他的号码只差一位。来，扫一看镜头，看这儿好。妈妈往中间靠一点。拉了购物单，顺着信用卡的信息找到了夏令浩的情人王婷婷的住址，之前的快递应该就是他寄的，号码只差了一个数字，应该是故意不想让我们找到他。现在我们不只有证据，而且证据确凿。昨天他订了飞往泰国的机票，我觉得有潜逃的嫌疑。夏林浩这个案子也不是1天2天了，他怎么才想着逃跑啊？我估计他一开始没想着我们会查到他，毕竟夏林浩自己也没供出他，所以他有一点侥幸的心理。潜逃还是要面临很多的麻烦，不到万不得已，他也不想嘛。那他现在不用侥幸了，他肯定跑不了。走，我们找尹出去。进来。尹处，我们查到了夏林浩情人的信息，这个人叫王婷婷。还有一个更重要的信息，王婷婷现在任职的保险公司就是夏林浩理赔的保险公司。而且这个王婷婷还订了去泰国的机票。好，我马上跟张鹤伦联系，让他们尽快行动。王小姐这么着急，这是要去哪儿啊？麻烦你跟我们走一趟，上车。我没办法，我没有。喂，夏林浩这盒起司你用完了吗？我扔了，刚才他的情人被公安局带走了。我估计检察院已经掌握了足够的证据定他的罪。这种情况，我要是再帮他打官司也是浪费时间。用完了就扔了吧。谁？没事没事，是我。外边没什么动静吧？没事儿。警察来过2次，我都说你没在。啊。吃点东西吧。吃不下。你不能一直这么躲着呀，要躲到什么时候？难道还躲一辈子吗？我也就是随便说说。不会很久的。什么意思啊？没什么意思，不就是搭条性命吗？你别说的这么吓人。我没吓你。
别忘了之前我拜托你的事儿。喂，你猜我在哪儿呢？你在哪儿？你这个爹当的不怎么样啊！我来替你看看博文。我打！你要干什么？你不要碰博文！你敢碰博文一根毫毛，我跟你没完！激动什么？博文是我侄子，我过来看看他很正常啊。孟达，你到底想干什么？你到底想让我做什么？你说啊！别躲了，躲不过去的。一人做事一人当，明白我说话的意思吗？博文这边你就不用担心了，他怎么样，全在你一念之间。喂，任律师，如果你想劝我收手的话，还是不要浪费时间了。看来我这次又要麻烦你了。我要自首。哎，江姐，吴义景向公安机关自首了。他承认前一阵子发生那起车祸命案的被害人雷万是他蓄意谋杀的，他开车故意撞了他，还撞了2次。公安机关提请逮捕，你下午去办一下批捕手续，严律协助你。好。吴义景，我们是检察院的工作人员，今天依法对你进行讯问。之前你向公安机关交代的，如有遗漏或者是不实，现在都可以补充或者是更正。我只和任天宇说话，叫任天宇来，我要让他做我的律师。你有权请律师，但也有向司法机关如实供述的义务。你是自动投案的，投案后的供述情况决定着能不能被认定自首，这会很大程度地影响你的量刑，明白吧？根据我们现在了解的情况，任天宇正在接受律协的调查，不知道会不会影响他接受委托。不过，我们可以把你的意愿转达给你的亲属。任天宇。
进来说吧。要不要喝点什么？咖啡还是茶？不用麻烦了。就像电话里说的，我是因为吴一景的事情来的，他指定要你做他的代理律师，所以我想过来问问你，关于吴一景还有雷万的事情，你知道多少？吴一景自首这件事儿，我也很意外。虽然他一直都是我的调查对象。调查对象？嗯。我怀疑他跟我父母的死有关系。他们不是车祸死的吗？是车祸，但我不认为那是意外。而且他们的死最大的受益者就是吴一景。我一直欠你一个解释。之前一直觉得时机没到，现在是时候了。你跟我来，我给你看一些东西。怎么会有我家里人的照片？难道我的家人也是你的调查对象？我确实查了你跟你爸爸，那是因为所有跟吴一景有生意往来的人我全都查了，但是我发誓，我没有做过任何伤害你家里人的事儿。任天宇，经过了这么多事情，我还能相信你吗？你之前问我去欧洲是不是因为吴一景，我的回答没有骗你，我说是。林薇薇说你是为了他。我是为了吴一景才去的欧洲，跟林薇薇没有关系。你怀疑他跟你父母的死有关，为什么你还要帮他？不是帮他，是不能眼看着他逃走。逃走？我之前一直在查吴一景跟我父母的死到底有什么关系。我无意中发现，有几个案子的幕后主使都是吴一景，魏清明、张有信，他们2个人案子都跟吴一景有关。梁非凡你还记得吧？罪犯梁非凡，人身危险性和再犯罪的可能性均较大，建议合议庭裁定不予减刑。那个因为涉黑被我送进监狱的人，连他都是吴一景的小弟。还有张有信，他是吴一景的司机。当年珠宝仓库盗窃案，他也在现场，被警察带走了，判了2年的有期徒刑。吴一景就是担心他把自己供出来，所以才潜逃到了米兰。所以你也就追去了米兰。所以林薇薇说你是为了救她舅舅才去的国外，你也没有办法否认。对不起，这件事儿让你伤心了。你当时为什么没有告诉我真相？为什么要让我误会你？文静，这件事没有你想象的那么简单。每次我想跟你说出实情的时候，脑子里面都会浮现那些人被害的画面。我不想任何人被卷进来，尤其是你。所以，你宁可让我误会你，宁可让我恨你。你知道这不是我想要的结果。我是想把一切都搞清楚了，再全盘告诉你。在去了欧洲的这1年里，我假意帮助吴一景摆脱魏清明的商业陷阱。无意间发现，吴一景并不是他们集团的幕后主谋，他也只是一个棋子罢了。1年之后，他回国做的第1件事就是报仇。报仇？没错。当年的珠宝仓库失窃案，表面上看幕后主使是吴一景，但实际上只是魏清明给他设的一个圈套。而张有信就是把吴一景推进局的那个人，所以吴一景知道了之后大发雷霆。他先是把魏清明搞到破产，
然后找来胡方全给他放贷。这些放高利贷的人，手段有多恶劣，你是知道的。而这个结果，就是吴义景想看到的。吴义景这些人做事十分的极致，一旦事发，他们会想尽一切办法让自己的手下把这些事儿都认了。你有没有发现，吴义景这次也是自首的？他也是被迫的。没错。谁能逼迫他呢？他完全可以第一时间选择逃跑，可是他却自首，自己扛下了所有的事儿。这说明他背后的力量比他更可怕。而这个人，只有可能是他。王达。此人行事十分小心，我掌握的证据也非常有限。这就是我掌握的所有信息，你们顺着这个线索查下去不会有错的。毕竟检察院出手，会比我这个小小的律师要强很多。那你为什么现在还要帮吴义景辩护呢？雷万死的时候就在我旁边，我们的直线距离只有10几米，我甚至能感觉到他的血溅到了我的脸上，所以我有责任，有义务查出真相。吴义景我不会放过，而他幕后的这个人更不能逍遥法外。不能逍遥法外。那你会不会像那些人一样被？不会的，文静，我会保护好你，保护好我自己的。你保证我不会受伤？我保证。好，我再相信你一次，最后一次。你怎么还不来问我？证人，你跟被告人夏林浩是什么关系？我和他，我和他是情人关系。我知道做这种事很不道德。现在出了这种事，我也很后悔。你在什么单位工作？保险公司。从事什么岗位？外经销售。被告人夏林浩向你买过保险吗？案发前2个月，他向我买了3份保额的大病和意外保险。这份保险的被保险人和受益人是谁？被保险人是他老婆，受益人是他。你当时没觉得有什么不对劲的吗？我当时有一瞬间觉得有一点点不对劲儿，但是也没有想那么多。一是家人买这种保险的特别多，二是我觉得他也不可能去害他老婆，我也从来没有给他施加过这方面的压力。为什么在保险公司底单上，这笔业务的销售员不是你？我把这笔业绩给了我的同事。你为什么要这么做？因为那个月我同事业绩没有完成，我就让他去我同事那边了。买完保险之后，被告人夏林浩和你之间有过联系吗？我们之间还是像往常一样联系，可是突然有一天他给我打电话，说一切都结束了，我们可以光明正大的在一起了。我当时还挺高兴的，我以为他决定跟他老婆离婚了，没想到没过多久就出事儿了。沈班长，
我真的不知道他会做这种事儿，真的。你的意思是夏林浩所做的一切，你都不知情是吗？嗯。我虽然很爱他，我也很想跟他在一起，但是我知道，什么事情该做，什么事情不该做。当公安人员出现的时候，你是准备去哪儿呢？我准备出国躲几天。如果按你所说的，这一切跟你没有关系，你又在躲什么呢？我和他是这种关系，出了这种事儿，你们一定会怀疑我。我害怕，我掉进黄河我也洗不清啊。说来说去都是我的错，我一开始就不应该跟他在一起，我不该介入别人的家庭。杀妻骗保案终于告一段落了。夏林浩最后因犯故意杀人罪被判处死刑，缓期2年执行。然而，打着所谓爱情的名义，曾经和善的丈夫竟然可以为了钱，毫不犹豫地杀害相伴多年的妻子，这多少让人唏嘘。冰冷的婚姻和巨额的保险金成了命案的催化剂，也警醒着无数家庭重新审视现代社会的婚姻和家庭关系。即便不再相爱，也不要彼此伤害。任律师，谢谢你愿意接这个案子。雷万是你杀的，这个不重要，重要的是，现在只有你能帮我了。我为什么要帮你？说白了，当年的事儿，你也有份。难道你不想扳倒王达吗？他才是当年那个事件的真正元凶。如果你还想替你的父母报仇的话，就应该知道，只有我才能帮你做到。看来这是笔交易啊，至少是一笔你不亏本的交易。那我听听，你想让我怎么帮你啊？尽量帮我拖延时间。你犯的是故意杀人罪，还自首了，我怎么帮？办法你自己想。我的要求就是，尽可能的拖延时间。在我确认我儿子安全以后，你想怎么对付王达，我都会帮你。你担心你儿子，可以报警。报警？我不会做任何冒险的事情，哪怕对我儿子的安全有一丁点威胁的事情，我都不会让它发生。所以，任律师，希望你也不要自作聪明。还有什么事儿？状告薇薇，让她帮我照顾博文。不管我怎么样，博文只是个孩子，他不该为我承受这些。每个人都有每个人的需求，每个公司也有每个公司的需求。只要我们把这些把握住了，一切都会水到渠成。考虑过回国吗？当我的合作伙伴吧。你真回国了？没想到吧？我就是这样，说到做到。林小姐，还记得当初的承诺吗？ partner。天宇，你是说舅舅担心爸爸会伤害博文？你说什么？我说我不想再管吴一静的事儿了。 理由？我承受不住了。
夹在你们中间，我做什么都不对，我到底算什么？一边是您，一边是我的亲舅舅。现在我很可能会变成亲手把我的舅舅送上刑场的人，我做不到。您在意过我的感受吗？薇薇，是这件事情真的难为你了。无意间是你的亲舅舅，他也是我的小舅子，这么多年，我一直都拿他当兄弟。他出事了，我能不难受吗？他不出事，我们是在一条船上，可他现在自首了，这就是变数啊，得除掉啊。无意间知道那么多的事儿，不时时的敲打，我还真怕他兜不住话儿啊。哎，罢了啊，薇薇啊，你看，有那么多的律所，还有那么多能干的律师，到时候我随便找一个派过去，就算是无意间折在里边，那也不是你送他进去的。不想打，咱就不打。你是我女儿，没人能强迫你做任何事情。你说的是真的吗？那当然，哼。只是这段时间呢，听着任天宇就行了。我为什么要盯任天宇啊？任天宇知道我们那么多的事情，他是什么人，你我都心知肚明，不是吗？我想问您，10几年前任天宇家发生的那起车祸，究竟是误会，还是您亲手所为？薇薇，你不觉得你对任天宇的关心有点过了吗？猎物就是猎物，开心了，领回来一只作为战略品。如果他亮爪子，就把他除了，这有什么可惜的？对了，最近有没有见过博文呢？我希望你能帮我一个忙，帮我保管这个。万一有一天博文有事，请你把这个交给任天宇。天宇，博文不见了，你要帮我。进来说。我去医院找博文，护士说他转院了，可是又不知道转到哪里去了。出院手续查了吗？查了，可是签字的那个人我根本就不认识。我怀疑是王达下的手。王达竟然对博文下手了。你先别急，其他医院查了吗？也查了，根本就没有。天宇，我该怎么办啊？博文还生着病呢，他不能停止治疗啊。王达应该不会对吴博文怎么样，毕竟那是他亲侄子。侄子，王达对女儿都可能下手。
对于王达而言，吴博文还有利用价值，所以他暂时是安全的。只是就像你说的，如果他停止用药的话，后果堪设想。我担心的就是这个。我真的不能让博文出事，我没有办法给舅舅交代。天宇，你一定要小心。王大对舅舅、对博文都能下手，对你就更不可能是心慈手软了。我觉得律师协会的事情只是一个警告。我知道。我不想让你出事。你斗不过王大的，你那些不择手段在王大眼里根本就不值得一提。不说这些，先找到博文再说。到底是什么目的？文静，说什么呢？你说那个吴一景到底是什么目的啊？他明明是自首进来的，对犯罪过程应该供认不讳啊。可是他为什么说只跟任天宇说话呢？也许他是想知道些什么外面的消息啊？难道是什么只有任天宇知道的信息？任天宇来一次他说一点，挤牙膏啊。可能吧，这么恶劣的案件，他也知道自己轻判不了，在拖延时间呢。是吗？吴一景之前交代过，他杀雷万是因为雷万碍着他的事儿了。张浩伦他们刚从雷万的会计事务所回来，拿回来这些，我看过了，业务上没什么问题，但有一点，他生前关注过中义集团的几个并购案子。是姚真他们家吗？他们最近好像在做战略布局，收购了好多有潜力的公司，股票也一直在涨，看起来形势倒好。不过雷万为什么要关注他们？吴一景的公司是做 FA 的吧？对，做财经顾问的。中义集团的 FA 就是吴一景他们家做的。碍着他们事儿了，难道说的就是这个？那并购的公司有问题，还是他们在布什么局啊？潘小黎，你查一些中义公司的股票情况。截止到今日，已经4个涨停了。这要是出事儿，可就是大事啊！搞不好姚真家会破产的。那你们赶快通知一下姚真啊！在商业领域，我一窍不通的，但我觉得这个是一个不好的消息。还不能告诉他，现在咱们证据不足，万一是我们想多了呢？你给我说清楚，博文到底怎么了？我还想问你呢。我去医院的时候，人家说他1周之前就转走了。转走了？我让薇薇好好照顾他的，他是怎么做的？我在这里守口如瓶，他却带走了我的孩子。他要敢动我孩子一根毫毛，我让他死无葬身之地。你能不能冷静一点？在这个时候失控，对你对我都没好处。都现在这个情况了，你还打算替他们扛啊？你来告诉我这些，目的不会这么单纯的。我目的是不单纯，但是我的目的是什么，你心里不清楚吗？报仇，那是血债。你不过就是被王达推在前面的那个人。当年的并购案和现在中义集团所做的一切，你都不是主犯。如果你不配合调查，你会错过最后的被从轻处理的机会。你还犹豫什么呢？现在博文生死未卜，我绝不能轻举妄动。人家王达就是抓住了你这一点。你觉得等你心甘情愿被判完了之后，你儿子还能全身而退吗？总之，在你们没有确定我儿子安全的情况下，我什么都不能说。好，那我问你另一件事儿：当年的那起车祸和江源到底有没有关系？怎么可能没有关系？他可是当年那起商业并购案的东家，他可没少拿好处，拿完了就装作不认识，想把自己撇得一干二净。我是说，
有没有什么直接关系？任天宇，你还在想为了江文静替他父亲脱罪吧？在当年那起商业并购案里，哪怕江源对那起人为的车祸并不知情，但是有你这句话就够了。哎，等等，薇薇这个人对人是苛刻了一点，但说到底，她是被王达利用了。到时候希望你能拉她一把，我不希望她落到和我一样的下场。放心吧。在哪儿？在单位，是不是？我要见你，现在。当年的那起车祸和江源到底有没有关系？在当年那起商业并购案里，哪怕江源对那起人为的车祸并不知情，但是有你这句话就够了。干嘛又到这里来啊？哎，干嘛呀？我想你了。所以你说你找我有事说，就这事儿啊？啊。别闹了，怎么了？我查了雷万的会计师事务所，基本上可以确定，他的死是因为知道的太多了。这个我知道。而最近的经济大事件里，也只有中义集团的并购项目，可以让王达和吴义景下如此黑手。公安那边也去过会计所了，查到的跟你一样，雷万生前关注过姚家并购案的项目。不过我不明白，仅仅是因为这个，就值得吴义景杀了雷万吗？雷万知道的可不只有这些，这只是个导火索。他约我见面，说有重要的事情要告诉我，可是还没等我们对接上，他就出车祸死了。我怀疑他想对我说的不只是中义集团的并购项目，很有可能跟我爸妈当年的死也有关系。雷万也知道？对，他当年是吴义景的手下。哦，我知道了。所以吴义景杀了雷万，不只是因为碍着他事儿了，还有其他别的原因。不过天宇，你要不要紧啊？虽然吴义景自首了，但我觉得危险都还在。要不然你躲躲吧。我不会躲的。这边你不用担心。但是那个并购项目，我被人中间踢出来了，没法继续跟进。可是你们检察院可以继续查。好，不过我得约张警官去车祸现场看看。注意安全。嗯，那我先走了。文静，反正你现在也查到姚真他们家了，频繁的在他那边跟他见面不太方便，也不太安全。接下来我们一起查这个案子，不如你就搬回来住吧。如果可以的话，我现在就让阿姨把房间打扫了。那我考虑一下。天宇，怎么样？舅舅有没有说博文可能去哪儿？在你舅舅的罪名落实之前，博文应该很难回来了。舅舅会上诉吗？你觉得他敢吗？薇薇，你不能一方面担心你舅舅的安危，一方面又替王达松了一口气，迟早都要选一下。你让我怎么选啊？我怎么选啊？一边是我爸爸，一边是我舅舅，我能怎么办？我到底该怎么办啊？这是什么呀？
跑了很多地方，找了很多关系。现在律师协会已经发表声明，你在之前的案子里没有任何违规操作，那些案子也都撤了。为什么要这样？因为我跟你说过，无论发生任何事情，也无论什么时候，我都会在你身边，尽量的保护你。刚才我也答应吴一景了，不管后面的路多难走，我都会尽全力保护你的。这雷万的案子不是已经有人自首了吗？张警官，我们觉得这个案子没那么简单，肯定有什么漏的。你们怎么想的？事情虽然是吴一景做的，但这背后绝对不止吴一景。这一点我们也在调查，但是你知道啊，这吴一景现在是什么也不肯往外说，只要求见他的律师。我们现在暂时也无能为力。另外，雷万当时来到现场是约了任天宇要给他一样东西，但是我问过任天宇，他也不知道具体雷万要给他什么东西。所有的涉案物品我们都看过了，没什么特别的，都是一些随身的物品。所以，你们是怀疑这个东西有可能掉落在现场吗？不可能。当时我们已经四处调查过了，并没有看见雷万究竟把什么东西丢下。没用的，这监控啊，我们已经看过了，只能看到雷万被撞的经过，但是看不清到底有什么东西从他身上掉落。后来我们勘测现场，也没有发现任何物品。凡是做过的，一定会留下痕迹。张警官，我想再看一次监控录像。行，看就看吧，我去向上面申请，你们先回去等消息啊。走。喂，姚震，你在哪里？我现在正要去签约啊。哎呀，我今天都快忙晕了，刚看到你电话。怎么啦，金 baby？ 签什么约啊？订购啊。不知道。我爸最近在弄一个文化产业布局嘛，刚收购一家制作公司。发布会半个小时之后就开始了，我现在正赶去会场呢。我先不跟你说了啊。雷万当年是替吴一景做事的，我突然查过了，当年办这个案子的老检察官已经退休了，但是归档的是尹川。一会儿我自己去超市买菜就行了，你回去陪可儿做作业。好啊，尹处，于处，尹处，我想问您一下，10几年前是不是有一个很大的经济案，也是跟吴一景有关系的？好像有这么个案子，怎么了？我怀疑吴一景杀人跟这个有关。是吗？我好像也有印象，这是师傅的案子，当初是你归的档。应该是，那我得回去查一下旧档。好，那尹处、于处，我先走了。好。这丫头，刚来的时候还是一个天不怕地不怕的小丫头。她现在也是天不怕地不怕的。我就是感慨，一个人的变化有时候是悄无声息的。成长了嘛，那成长总是好事啊。大忙人，总算把你约出来了。哎呀，你不知道，我最近因为我爸的事情都快忙死我了。喝点什么？橙汁吧。服务员，一杯橙汁，一杯美式，再要一份甜点。谢谢。说吧，有什么重要的事找我？没有重要的事情就不能约你出来了。真没事儿？
你最近这么忙，没回去看看你爸呀？我妈说了，我爸最近忙得都不着家。干嘛突然问我爸？哦，就是想看看中艺集团那边最近怎么样啊？挺好的。嗯。哎，对了，你说你去签约，签什么呀？我给你打电话的时候不是跟你说了吗？一个制作公司。这家公司前几轮都还不错，年报也挺漂亮的。我还看了他们公司的财务报表，截止到去年，公司营收有6723万。你也知道，中艺瓶颈挺多年了，最近一直飞速发展，股票一直在涨，估值也不是降文件。我爸没犯什么事儿吧？你一个检察官突然跑来问我，你在走访调查？想什么呢？白痴啊你！我就想提醒你，没事抽空多回去看看你爸。另外，吴一景被抓了，我听说吴一景的公司是在给中艺集团做 FA， 你也回去劝劝你爸，最好换个公司做 FA 吧。这事我听白小黎也说了，公司现在正准备换掉他们呢。稍微打扰一下，你们的东西好了。谢谢。谢谢，请慢用。哎呀，最近都快忙死我了，累死了。我要跟我爸商量一下，忙完这一阵儿再出去旅游，不然一直这样人会垮掉的。是啊，我知道，中艺集团呢让你受了很多委屈，姚世伟对你很不公平，没有兑现他的承诺，所以说你才更要把这些资料卖给我呀。但是请你放心，我不可能给任何一个人讲这些东西，因为咱们两个现在是一条船上的人，而且只要你把这些资料全给我，我一分钱都不会少你的，我保证。一言为定。姚家有麻烦了。什么麻烦？还没有确切的证据。中艺集团的并购案都进行得太快太顺利了，中间隐藏着巨大的隐患。光是中艺集团的财务报表可能就有2份，这一切隐患都是被人压下来的。但是，一旦爆发，中艺可能面临着巨大的难题。姚真他们知道这事儿吗？打算怎么应对？我之前问过姚真中艺的近况，得到的都是正面的回应。我也是今天早上才知道姚家有麻烦了。如果说吴义景早早的被雷万的案子给控制住了，但是之后的一切还能够井然有序的进行着，那么背后有王达在操作这一切的说法就说得通了。既然说得通，那赶快派人去调查吧，控制相关的人，让姚真家不至于。没证据，没人报案，我们哪来的权利啊？还有，我听说这个王达是个什么慈善家，社会影响力还挺大的。据我所知，工商部门已经接到过相关的资料举报，但是因为没有证据，只能暗中调查。啊，正好，严律，你现在跟进一下。好。江文静，你现在的消息都是从任天宇那儿得到的吧？任天宇是林薇薇律所的股东，应该是可以拿到准确的文字资料和证据的。我尽量争取下吧，但是这个案子他可能都没能参与进去。你有没有想过，他自己还在接受调查呢？
为什么还要给吴义景当代理律师呢？我给你看些东西。任天宇很有可能和当年的案子有关系，这一点我们都忽略了。任天宇之前说过，他父亲生前留下的证据是跟这个案子有关啊。他父亲就是当年并购案中死去的那个审计。其实当年院里有怀疑过，这是一起故意杀人案，因为时间点太可疑了。但是因为证据不足，当时定性为交通肇事。当年的那个肇事者也已经落网10几年了。那个人叫赵德柱，你在监狱轮岗时见过他母亲。他？赵德柱，关于当年的车祸，有什么想要补充说明的吗？我在这儿都坐了10几年牢了，现在再问我这个，有意思吗？吴义景落网了，难道你没什么想说的吗？吴义景，吴义景是谁呀？你们问错人了吧？赵德柱啊，你在牢里也待了好多年了，还跟我们玩这套呢？你是真不想出去是吧？警官，我真不知道你们问的这个吴义景是谁。当年我就是喝醉了酒把人给撞死了，牢底坐穿我也认了。这几个人你还记得吧？记得。本来你早就可以出去了，就因为跟这几个人打架，又判了几年，没错吧？对啊，刑也加了，罪我也受了，那你们还想怎么样？看来你不是装蠢，你是真的蠢啊！为什么你每次快刑满出狱的时候就会惹祸上身？为什么监狱里那么多人，他们偏偏故意挑衅你呢？你不觉得奇怪吗？这有什么奇怪的？狱警已经提审了这帮人，他们招认是有人花钱故意雇他们挑衅你的。这是他们口供的笔录。我想，是谁花钱雇的，你不会不知道吧？赵德柱，吴义景压根儿就没想让你出去过。不可能，不可能！你说你不怕把牢底坐穿，可是你母亲呢？你想过她吗？她在外面等了你那么久，就连前段时间过世的时候，最后的心愿都是再见你一面。可是你呢？你什么都不知道，就替人当了替罪羊，而且被他们一再算计。就连你母亲过世的时候，你都没有办法回去送终。赵德柱，这都什么时候了，你还不说实话吗？文静，什么事儿啊？不能电话说，非得当面说。天宇，你的怀疑不是怀疑，是真的。什么意思啊？赵德柱承认了，当年就是吴义景指使他撞死你父母，并且伪装成交通肇事，并且
并且一定要置他们于死地。天宇，你父母当年的死不是意外，是谋杀。你这么多年的判断没有错。我就知道，我就知道。吴一晴，你这个狗杂种，王八蛋，人渣！我要弄死你，你知道吗？我早晚我弄死你！刘律师，请你控制好您自己的情绪，不然我们将终止会见。5分钟。你为什么连我妈都不放过？为什么要赶尽杀绝？是啊，我也想问，为什么要赶尽杀绝？你背后的人是不是王达？你别问了，都是我做的。你有这胆子吗？你有这能耐吗？你不看看你这德行！是，我这德行。行，我背后是有人，那就是江源。车祸之后，他给了我一大笔钱，那是他给我的感谢费。他才是罪魁祸首，最后利益都让他得了。你要算账，找他算去。你不会为了江文静手软了吧？你的能耐呢？你的胆呢？吴一晴，你别装了。早晚有一天我把你们全查出来，谁也跑不了。你去查。你知道是谁最后把你给供出来的吗？谁呀？赵德柱。他全招了。忘恩负义的狗东西！先别骂了，这个案子肯定会再审。如果他知道他后面会被判死刑，你觉得他能饶了你吗？他能饶得了王达吗？好，即便他不把王达拽出来，你觉得公安不会顺藤摸瓜，把王达给抓起来吗？只要王达被抓，他一定以为是你把他给供出来的。到时候，他该恨你还得恨你，你儿子该死还得死。平心而论，我觉得我跟你儿子一样，我们都是受害者。只要你愿意配合我，我绝对保他安全。好，那你去找一个人。谁？依兰。院里非常重视这起案件，从现在开始，我会接手本案当中所有的经济问题。江文静，介绍一下情况。
目前，吴义景交代了故意杀害雷万的手法还有动机，尚存的疑点是由动机牵扯出来的另外一宗案子。我听尹处简单的介绍了一下10几年前的那起诈骗案，手段和中义集团现阶段的形势很像，不知道我们是不是可以干预一下中义集团的并购？中义集团目前没有什么实质性的问题，一切都只是推测，所以检察院现阶段无法介入，只能以10几年前的那个案件作为切入口，调查雷万的真实死因。现在吴义景故意杀人案的审讯已经快到了，如果再查不出什么来的话，就要按照现有的证据链起诉，到时候他背后的利益集团可能就真的挖不出来了。我们是不是再问问吴义景啊？反正时间紧迫啊，雷万的案子马上就要开庭了，一旦宣判，我们再想调查这个经济案件就很难了。一定要让吴义景再吐出点什么，拖延时间。你们继续调查，我来申请延期。好，袁律，你这边一定要盯紧了，随时向我汇报动态。明白。王总的意思是把中义集团的股票全部抛掉。好的。王达又抢先了一步，杀死了依兰。他们怎么那么嚣张啊？他不怕被抓吗？他们一个个都是棋子。王达把自己摘得一干二净。如果我们不掌握什么实质性的证据，根本搞不定他。现在雷万死了，依兰也死了，我真的不知道该从何下手了。既然证据是吴义景给你的，那让吴义景开口恐怕才是唯一的办法。吴博文神秘失踪，一定是被王达抓去做了砝码。如果我们找不到他儿子，他根本就不可能开口。但是在吴义景被判之前，找到他儿子的可能性几乎为零。那我们就拿王达一点办法都没有了吗？没有。那中义集团那边呢？那边进展怎么样？中义集团并购了很多子公司，如果只有一家公司出现问题，根本不足以影响大局。但是如果每一家公司都是问题公司，那足以把它拖垮。王达他们在中义集团股价相对比较低的时候，大量买入了他们的股票，然后内部有人里应外合，去怂恿他们用大笔的资金买一些负债累累的公司，之后做假账，营造出来一片虚假繁荣的景象，在股价最高的时候将其一股脑的抛售，最后一本万利。这姚振他们家怎么办啊？中义集团的并购确实存在问题，之前并购那几家公司法人都已经联系不上了。中义集团的总裁发现问题之后呢，向公安机关反映过情况。并购事件背后的操控人是否涉嫌犯罪，目前还没有足够的证据。还有你说的那个吴博文失踪，由于吴义景不肯报警，所以公安机关没法直接插手，现在只能等待失踪者的家属报案。唉，那咱们检察院岂不是毫无办法了？
暂时无能为力吧。另外，中义集团这个案子牵扯得比较深，介于你跟姚真之间这个关系，你懂的。你得暂时退出这个案子，我再给你安排其他的工作吧。好的。张警官，找我来这儿有什么事吗？雷万车祸案发时你在现场，事后你还来找我，说你非常关心这个案子，希望我们尽快将肇事者绳之以法。前2天的坠楼案，我们通过视频监控发现你也在。你能不能跟我解释一下，为什么这2次案发时你都在？我还想有个人给我解释一下。这是什么意思？雷万给我打电话说有东西要给我，结果我们2个还没有对接上，他就被人给杀死了。依兰呢？依兰的情况几乎一样。你说的他们要给你的东西是什么？我不知道。陈律师，你不觉得这个事情非常蹊跷吗？每个要找你的人都被人提前针对、提前下手，这很有可能就和他们要给你的东西有关系。你不会真的一点都不知道他们要给你的东西是什么吧？我真的不知道。好吧，如果你能想起来什么，希望你能尽快告诉我，因为这对案件的侦破至关重要。还有啊，任律师，作为朋友，我有必要提醒你，万事当心。好。他们家的鹅肝真的超级好吃，我今天要吃2份，还有刚空运过来的生蚝。你不要跟我说你今天不吃鱼啊，生蚝也是鱼类的一种。你以为这就完了吗？天真，还有一个特别好吃的冰淇淋在隔壁。哎，潘小黎，哎，你干嘛呢？你不走啊？啊，没事，走。你是不是有什么事瞒着我？